回首恍然如梦，再回首我心依旧，只有那无尽的长路伴着我。就是同一首歌曲会有两个人唱。哦，哎呦，那是因为我姐再回首，再回首。你是杨玉芳哟，杨玉芳啊！再回首，荆棘密布，今夜不会再有难舍的旧梦。曾经与你有的梦，今后要向谁诉说？杨玉芳，我刚当完他的特别来宾，你告我一旦完。不行。好了好了，你给当作姜母鸭的哦。我要烧香了。为什么会有两个人唱？没有啦，其实哈，应该算三个人。哎呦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跟姜育恒，我们两个都是翻唱。他这个歌《再回首》的原唱是苏芮。哎，你拢唔知哦？都唔知。你唔知哦？再回首即收歌，他的原唱是苏芮。然后我跟姜育恒呢，其实我们都是翻唱。但那我们两个就是他先，那江哥先出，比我早早。哎，杨一通啦，比我早出两个月这样，那两个月以后我也唱这个歌这样子。所以那版权没问题。那个时候就是好，都可以好歌大家唱。哦，真的，谁卖的比较好？当然是我嘛，是你，当然是苏芮了。苏芮是一样的月光啦，没有啦，江哥卖的很好，这一段哦没有在节目当中啦。我替帮给永清讲出去，可以唱遍给我们听吗？可以啊，哦，来拍起来跑啊！哇，原音重现。再回首，云遮断归途；再回首，荆棘密布。今夜不会再有难舍的旧梦。向谁诉说？再回首，背影远走；再回首，泪眼朦胧。留下你的祝福，寒夜温暖我。不管明天我要面对多少伤痛。曾经在幽幽暗暗反反复复中追问，才知道平平淡淡从从容容是最真。再回首恍然如梦，再回首我心依旧，只有那无尽的长路伴着我。谢谢。我代表帮助所有乡亲，祝你莫你莫过后，你莫过后退啊！我今日也跋倒，谢谢碰哥。哎呀，哎呀，谢谢，信手太好听了，谢谢，头一摆吼，感谢你啦。